知道你长得好看吗？你喝醉了。谁欲让水般重回？谁说我喝醉了？我没有醉。我喝不醉。我喝不醉。谁？我没醉。想收回希望。我喝不醉。你已经醉得不成人样了。阿离，风声背后是与非不可追。你真好看，却为何已注定美忘却了灵魂昂贵多卑微。几分之年磨成灰，几分之年厚颜无耻。你知道你长得好看吗？关爱墙壁上生死，关爱墙壁上生死，贪贵贪出和你只要几分几年的成灰，两方你醉了没有？我没醉。可知醉关外墙壁上生吹。小红，你不是个男人，喝酒都喝不醉。你这辈子是不是从来不吐真话？那你呢，阿离？喝了这么多酒，不也一样没吐真话吗？谢谢苏国公，谢谢苏国公，谢谢苏国公，谢谢苏国公。谢谢苏国公。站好。你花散了满地，风吹起了每片叹息。这一夜的美，我现在送你回家。回家？我已经没有家了。我劝你放手别管，否则迟早家破人亡。巧了，我也没有家了。你的包子，请慢用。你说请我吃饭，就这？你也太会挑地方了吧！苏国公可别小瞧了这包子，这可是全洛阳最好吃的包子，皮白蓬松，馅料鲜嫩，一天能卖出去好几千个呢。如何？垂涎欲滴，齿颊生香。就一般。说吧，什么事？那天晚上，谢谢了。这么说，那天晚上发生的事情，你都还记得？我只记得把这个红艳艳的披风还给你。
我见你红艳艳的披风，你就请我吃包子，外加请素国公看戏。我不看戏。回来。萧恒，上次某人还因为我在茶楼上看戏气得要把我灌死。说什么戏？素国公的包子都吃了，这场戏可否开场？想必成王必定知晓今夜之事吧。你还不配被成王殿下关注。来见我还喝那么多酒，你还不配让我严阵以待。果真是成王的手下，够阴险。能赢就行。今天该不会交代在这儿吧？乌鸦嘴，能和你死在一块儿，也算是黄泉路上有个伴儿了。上！我就知道你会来。少废话，老子不是为你来的。没用，没门，拿下。